这球还是很扎实，哇，这个声音其实还是很扎实哦。不过正常的游击手过去了。今天不管打他的直球或是变化球，手感真的都很好。2坏对决时刻，拉掉，再来一个变化球，打者是站着不动，遭到了3振。施冠宇打进了场内，考验游击手王胜伟接球传球，行云流水，一气呵成。结束了同一时在5局上的攻势，郭俊麟投出这场比赛第2次的3上3下半局。